叔侠，你帮我一个忙，帮我把这个商店看好了，我出去一趟。好好，六头黄哥，你放心吧，我把这个商店肯定给你看好了。好的，我相信你，叔叔侠，你一定要把我这个商店看好呀。好了，叔叔侠，我回来了，我的商店你给我看的怎么样呀？我把你的商店看得很好呀。你把我的商店看得很好，我怎么看到这个商店里面什么都没有了？是不是被你吃掉了？你在说什么呀？我怎么没有发现？你敢冤枉我，信不信我丢了你？哎，猪猪侠，你冷静一点，不能这样冲动好吧？你可是我最好的朋友呀。刚才你不是说我把你的东西都吃了吗？我帮你看商店，快说谢谢，不说我就丢了你。哎，东西被我拿过来了，现在该我丢你了。乖乖哥，你做梦吧，我可以闪，不管你怎么打我都打不到我。啊，猪猪侠，你这个闪好熟悉呀。好的，大哥，我不跟你扯淡了，我让你离开这里。我给你看商店，你不给我工钱也就算了，你还冤枉我。以后我们俩安断于绝，我不是你的朋友了。我说再见。好吧，猪猪侠，你赶紧走吧。我说再见，你也给我说再见啊！信不信我拿马桶塞插你？哎，猪猪侠，你还插我？我插你个大西瓜，给你个大西瓜，你要不要？你怎么知道我喜欢吃大西瓜？谢谢你啊！